左董事长、张理事长、古校长、各位贵宾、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午安，大家好。好。刚刚看到有11组的这个得奖人颁奖啊，实在令人家高兴又感动啊。那我在这边呢，特别的要再一次的恭喜所有这个得奖的同学以及指导教授们啊，在这么这个竞争激烈的情况之下得奖，实在是很不容易啊。刚刚已经提到这个今年呢，总共有来自23个学校86篇论文被推荐遴选。那么经过这个很严谨，刚才也提到的这个整个包括回避原则等等的这个经初审、复审、进入决审的有23篇论文啊。那各位知道，能进入决审的论文，每一篇论文都至少要经过初审3位评审、复审3位评审，至少总共6个评审都一致这个评价你这个很好的成绩才得以进入决审啊。那在往年来讲，这个决审以后的这个成果呢，常常我们发现这个相差每篇论文常常有时候相差0.1分啊，甚至于呢0.0几分啊，所以说竞争是非常的激烈。那么多年来我们一直在想怎么样改善这个现象，而且使得这个评审更为周延啊。所以今年的评审呢，除了往年的评审程序之外，我们就另外增加了类同金马奖评审的这个程序啊，投票的程序啊。那么尤其呢，对金质、银质、铜质还有优等奖这个5个奖项呢，更是经过2轮的投票，这个才产生出来啊。在这里呢，我特别要肯定。我们这个今年得到金奖的这个论文啊，这一篇是做有关模仿我们人的这个手腕的这种驱动器的这个研究呢，是我们成功大学这个朱正玉同学以及蓝兆杰教授指导的这个论文这篇论文呢，各位知道我们大家知道，在我们国内硕士班的话，一般都是2年啊。可是这篇论文投注了朱同学以及蓝教授整整3年的时间，啊，整整3年的时间。我们在评审会的时候曾经问这个朱同学，那你为什么弄到3年啊？他说我这个人就是比较龟毛啊，这个事情这个没有把它弄个彻底啊。那么他这个不罢休啊。那么我们又问了他，我们也了解他不想念博士啊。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改变主意了哈。他说，因为我就估计我自己这么龟毛啊，怕这样龟毛的这个个性的话，可能念博士念不出来。不过从这里呢，可以看得出来啊，这正是充分反映了，比如我们成功大学非常踏实而且质朴的校风的一面啊。那也正这个反映了大家常常说的1分耕耘1分收获的这个名言啊，这个非常不容易。大家是不是再给他一个掌声啊？过去12年，刚才董事长也提到，张理事长也提到很多的这个记录啊。那么事实上，过去12年，上这个机械硕士论文奖的举办事实上对我们国内机械相关研究所的教学跟研究方向，可以说起了非常重要的这个引导的作用啊。那么这个对我们国内的这一个在机械产业或精密机械的这个水准的提升，可以说贡献的非常大啊。尤其呢，等会呢，这个张理事长要颁的这个几个我们的科技大学还有工具机及零组件的特别奖的设立呢，可以说是让我们国内很庞大的这一个科技大学的研发能量，还有这个在精密机械产业方面的这个影响，
可以说是相当的巨大。刚才周董事长还有张理事长也都提到啊，在新的一届的这个上影机械硕士论文奖，已经把我们这个跟 sensor 相关，譬如跟工业4.0相关的这个研究呢，已经纳入鼓励的对象啊，所以相信对我们未来这个国家经济的这个竞争力以及这个产业水准的提升呢、升级呢，我相信它的贡献我们绝对可以期待啊。最后呢，我要再一次谢谢，虽然刚才很多人已经谢谢，主持人也肯定了好几次啊，我们的这个评审委员们的辛劳啊，那2天，整整2天啊的这个评审啊，那么你说不辛苦嘛，实在是骗人啊。不过大家觉得还是蛮高兴的，因为大家都觉得自己宝刀未老啊，这个打瞌睡的没有，因为都是我在那边监督的。以前还有偶尔有人打瞌睡个10秒钟被我提醒了啊，现在都没有啊。这个不过事实上真的大家非常感动，上银科技创办这个奖，那么对国内学界、产业界的贡献可以说是非常大。那么我们觉得也责无旁贷啊，应该这个来全力来支持、来协助啊。那么当然也谢谢这个我们中国机械工程学会，还有我们上银科技的所有同仁的通力合作啊，才能让这个奖很庞大的这个评审作业能够顺利的完成。那么最后呢，敬祝在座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非常感谢我们陈教授的致辞。